码头浓烟工厂半空，隔篱有大堆杂物，大批消防员到场开喉灌救。柴湾创富道一个回收场，星期五凌晨12点几突然冒出浓烟，消防接获多人报案，派出多架消防车到场，发现泊在回收场岸边的一艘等船上面有回收物起火，消防将火救熄，没人受伤。而回收场隔离就是油站，安全起见，油站一度暂停入油服务。